是说很多社友已经有开始跟我一起用 QIB 再到软体了。那今天的话就是说在这边再从头把一些基本的操作方式介绍一遍。那一方面就是说让那个还没有使用的社友可以知道它的好处，并引起学习的兴趣，那可以尽快的上手，那利用这个软体来提升的工作效率。那对于就是已经使用的社友的话，可以有一个更深一层的认识。QIB 我们常常用的一些网络工具哦，大家把它列在这边哦。但我们可以看到，就是说有些像浏览器是让我们去上网去使用一些去观赏网页呀、写部落格，或者是说建立一些社交媒体的连接。那还有就是我们会用文书处理软体、试算表跟简报软体来去处理我的文书系统。那在另外一块的话，我们有一些即时的讯息软体，例如微信啊、Line 来去跟其他人来沟通。那当然更进阶的话，我们有时候就开始会用一些那个云端的软体。那比如说像第二排最右边的 Evernote 就是一个蛮好的知识管理的平台软体。那在底下的话，就是我们有 Google 的 Document，就是把 Word 啊、Excel 跟 PowerPoint 更进一步把它放在网络云端网络上面来做操作。像这个 Dropbox 就是一个蛮好的云端硬碟，让我们可以在上面去储存跟分享我的一些档案跟文件。那现在我们就既然说进入云端时代啊，也就是说所有的资料跟文件不再像以前一样就单纯的存放在我们自己的本机电脑中。分享的过程我们必须要透过 email 或是 telnet， 或是说把它储存在 USB 硬碟里面再拿去分享给人家。那其实因为这样的做法其实是很没有效率，没有办法完全体现说网络时代的那个快速感。那走入云端时代呢，就是简单来讲就是电脑的本机储存空间不再是那么样的重要，大部分的文件资料都会存放在云端空间。那在云端空间的话，再透过各种需求跟方式来做分享，或是说做共同编辑的一个功能哈。那我们可以看一下哈，像云端的软体有分成不一样的几种方向。那这边我列了四个是属于它的文件分享是用讯息来做主要的那个引导的方向。例如说微信、Line、JDI 跟那个后面的 Slack。那它操作方式就是我们在上面就一条一条的把自己想要说的讯息打上去，然后在其他另外一端或其他各端的人就可以看到，同时看到我们发送的讯息，并且根据那个发送的讯息来回应，或者是说做出进一步的反应。那这个就是讯息导向的一些云端软体。最右边那个JDI 的话，之前是我们有请主讲人来讲。那它其实是算是一个 Line 的一个进一步的软体，就是说我们 Line 的话大概就是一群人我们可以一起讲。那 JDI 的话是比较像是说我可以在一个群组聊天室里面开放不一样的频道跟做不一样的标记，然后呢可以在同一组群组里面的人呢再根据不同的话题来分小组，那或是说在跨组中间再交换意见或文件档案。所以 JDI 就是说 Line 加上群组讨论功能再加上一个文件管理功能，这是它的主要的那个 function。 那其实 JDI 这个 function 并不是说它自己原创出来的，它真正这个功能的来由其实是最底下在左边那个有一个 S 标志这个软体，这个软体叫做 Slack。 那 Slack 现在是一个蛮红的软体，它其实是不只是说人对人的一个讯息导向工具，它已经进化到就是说可以人对机、机对人，或是机器对机器的一个做讯息交换的一个平台。那这个有兴趣的话，人
可以再下去好好研究，因为光是研究就可以花可能个把月的时间才做得出来。那这边我就不多说这个 Slack 这个东西。那还有就是说，云端软体有一些是专案导向，也就是说它也是工作项目跟管理流程来作为它主要的走向啊，比如说左上角的 Trello， 还有那个中间的 Todoist， 跟右边的 Microsoft Project， 啊左下角是很可爱的章鱼的是 Astrid， 还有在右边的是 Omniprint。 那基本上这些软体它在做管理的时候都是以时间轴为主，再加上资源，然后呢所有的报告文件跟资料都是都只是一个辅助的东西而已。那专案导向来说的话，它是适合用于去管理所有的成员按照既定的时间跟计划表去做事情。但是所有专案导向的软体在沟通协调的这个功能上面都会稍微弱一点。最后我们要讲的是说属于文件导向的这个云端软体。那这边呢主要一个代表呢有左边开始是OneNote， 就是微软的产品啊，中间这个是大家可能已经比较熟悉的 Evernote。 那右边是 Dropbox 啊，左下角是 Google Document。 那我想 Google Document 跟 Evernote 大家比较熟，那为什么我会把这个 Dropbox 放在这里呢？那 Dropbox 这家公司它很有趣，它本来只是一个云端硬碟的一个平台，就是让大家存放一些文件、影像、影音档案。那现在来说，它已经发现，就是说，光是做档案的存放是不足够的，所以它在这个档案上面，它加了一些附加的功能，让许多人可以上面直接做文件的编辑啊，或是说档案分享的时候，它可以再加注意见，或是说做一些简单的编修。所以它其实已经变成一个协调，就是协同作业的工具。